来边来连上了啊！你说了，谢谢英哥，我是这么个事儿，我现在是个大学生，然后我们寝室是4人间，之前有个女生就管她 A，然后她就搬出去了，她跟我们闹矛盾搬出去了，然后她搬到这个女生 B 的寝室，然后这个女生 B 就被她赶出来了，赶到我们寝室了，然后现在我们寝室又成4人间了，然后这个 B 她跟 A 干起来的原因是这个 B 不是你们寝室几张床啊？4张床。啊，就是原本变成3人间了，大家都觉得挺好的。对，然后这个 A 就搬到那个 B 的寝室嘛，然后他跟 B 干起来了，因为 B 打呼噜，然后磨牙，但是 A 没搬过去之前 ，B 跟原来那个室友也没说非得搬出来，然后后来这个 A 反正就走到哪儿跟人干到哪儿，然后现在这个 B 跟我们就真受不了，那打呼噜打的，天天晚上我们仨都睡不好觉，然后。不是妹子，你跟我说这干啥呀？然后就找导员了，也没有用。然后那个 A 还在外面骂我们仨，然后我就寻思，就我们都是太老实了。然后寻思英哥有没有招帮帮我？不是你这玩意儿说你妈室友打呼了，你来找我来了？就是他打呼噜到其次，但是他是被那个 A 赶出来的嘛。然后我们现在就觉得 A 这个人问题挺大的，然后他还在外面就骂我们几个，然后我们就有点不太开心。不是他知不知道他现在打呼噜的人自己知不知道打呼噜啊？他知道啊，然后他还磨牙，就是然后他是不是他自己说也没招？他自己是没办法啊，还是他也不想吗？是什么态度他自己？他就是也买那个牙套啥的了，但是就真没招了。不是买牙套咬碎了还磨？就一磨那声嘎嘎的，然后2、3点钟给我们3个全咯楞醒了。是这样，首先打呼噜呢，有一个那个鼻子就是撑开那个鼻子这个鼻根那个玩意儿，现在抖音上都有卖的了，就是给鼻子能撑开。他的打呼噜是怎么打？是鼻炎问题打还是肥胖问题打？脂肪压迫声带了，是不是？这个我们不太清楚，但是他就体态可能稍微胖乎一点。胖一点的话，那就是属于一个是枕头高度不对。再一个是啥呢？再一个就是可能是这个呼吸道脂肪有点多，这种呢买呼吸机睡觉，它睡眠质量也大。我建议你呢这样式的，你会用剪映吗？会。你这样式的，你去搜这个呼吸间歇性偷停，记住这几个名没有？记住了。呼吸间歇性偷停，你搜这个视频。他是怎么的呢？他是打呼噜，对，就这声。间歇性偷停，中间就好像潜水了似的，突然间上来整了口气儿。你去搜这个东西的录音，把这个视频下载下来，把音频提取下来，完了等到晚上你寝室闭了灯，你就拍你门口那个小灯啥，能看出是寝室，你把这声配进去。你告诉你的室友，你晚上呼吸间歇性偷停，中间吸就没气儿了。我上网上查了，这玩意儿容易死。这时候他就害怕了，害怕了怎么办呢？害怕了以后就得上呼吸机，呼吸机就是保持他呼吸畅通的。呼吸机加鼻套一上，他就不打呼了，他呼吸就正常了，明白吧？然后我想解释一下子，不是我们把 A 赶出去的，是 A 就是跟我们几个闹矛盾，然后我怕大家误会确实这个事儿，也不能说完全不怪我们吧，但是我们确实现实里有点小无辜。行，就是正常宿舍会有，但是姐妹，我跟你说，你现在是大几？大2了。大2，我跟你说，你要是但凡这觉你要能睡着的话，以后没有打呼噜声，你还睡不着呢。我其实倒还好，因为以前我妈也打呼噜，然后但是就我另外俩室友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我们班有个女生处对象，找那男的，我们都说你是咋的，瞎了眼了找他了。他说这男的没有任何好的，对他也不好，也没有钱。这男的打。先生们，由大连不好意思绥芬河方向的快205。上绥芬河了，回家了，五一休息回家，绥芬河加绥芬河的啊？没有，搁车站呢。行，那个是咋5一放假回家了？差不多吧，出去玩一天。是出去玩一天，还是不是回家今天？嗯。来，我问问你，
是怎么的？网上处了个对象去看对象去吧？不是网上处的，现实处的。去看对象去？嗯。那对象也上学啊？嗯，对。那怎么你去看他，他不能来看你呢？他有点忙，哎，这 BGM 整的有点紧张了都。你别紧张，那怎么他不能来看你，非得你去看他去呢？他最近有点忙，然后我就想他了。怎么平时？舔狗，别骂我。不是怎么平？新人们，由大连开往绥芬河方向的快。去吧，我听不着，震到脑瓜仁子了。去吧，啊，你吓唬吓他就好了啊，去吧。行，然后还有一个事就是你别有了，我都听不着了。你2250114火车，你快出发吧，我听不着了，我都。本来寻整你来的，这家伙的这吵吵的。